友啊朋友，我们一起吼，越过这山丘，心中的信念我们一定坚守。 Back to Innocent 就是想找到找回最初的那个感动，因为我们作为歌者的，或者做录音做很多年的，或者做乐手做很多年的，我们行了一条很长的路之后呢，我们 会追求很多东西，甚至乎乐迷又好，听众又好，观众又好，我们会追求很多不同的东西，有时追求到连你最初为什么要玩音乐，最初你为什么要听歌，那种最初的感动都迷失了。所以我在这个演唱会本来其实 是想拿一碟，但是因为觉得只拿一碟不够好玩，公司就建议我将要录这碟 的环境搬去演艺学院现场连续做三场的录音。咁呢三场录音就系要录 live 噶啦，咁录 live 就一定会有观众噶啦，所以好多人问我：喂，点解你投资咁大，得600个位，你点回皮啊？我哋唔系谂呢件事，我哋系谂点攞张碟，有几多观众入场，可以搵翻几多钱，唔系我哋嘅这个计算嘅范围入边嘅。我哋净系谂住喺呢个咁嘅 size 嘅场地，我哋嘅 miking 点摆，我哋嘅乐队。整個編輯是怎樣的，用什麼樂手，怎麼去編一些歌，當時我會用什麼方式，什麼態度去演繹這些我曾經唱過千百次的所謂的經典歌。現在對我來說是有很多壓力的，因為未 rehearsal 我都不知道歌我到底要怎麼唱，所以現在是分工了的。新加坡樂隊會加埋馬來西亞樂手、香港樂手，甚至乎連 Surprise 嘅吉他手 Rex Go 都會加埋落嚟我呢、這個樂隊入邊。咁我就係等緊呢個 chemical， 大家撈埋一齊，然後入邊有好多樂手都係跟我合作過好多次嘅，所以佢哋好了解我。佢哋會知道我仲有咩可能性。他们也都很好奇，这些我唱了二三十年的歌，我现在会怎么唱，是用哪种态度，是用哪种情感去处理这些歌，所以我们大家都很好奇，我很好奇乐队会做出什么给我，他们也都很好奇我会怎么唱这些歌，到现在都是 unknown 的。很多人问我，你觉得到将来录成了会怎么呢，我跟你说不知道，这个答案只有录完那三日我才知道，而且会不会三日都一样呢，我不知道，因为每一日有每一日的情绪，每一日有每一日的状态，每一日会有每一日不同的观众，各种客观条件太多了，所以我们会激荡出哪种火花出来，我不知道，我跟你一样，我不知道。如果我这次录音只是选一个譬如说教堂啊，或者不同的空间去做一个现场录音，只是要那个环境的声音而已，是不同的，因为如果我在那些环境录呢， 我会可能一首歌一录再录，一录再录，录到我满意为止，录到大家都满意为止。但是为什么我要去演艺学院，因为演艺学院我们是会有观众的，我不会将这场录音当成是在录音室录歌，就是录得不好来多一次，录得不好来多一次，我会将它当成是真的现场演出。所以乐队的要求，大家的 rehearsal 要够，要现场要够精准，我自己在事前的整个情绪的酝酿，我的状态，我的声音的准备要准备得好，我要跟自己说 one take，我只有一次机会，所以在这一次机会里面我要全程投入在这个音乐里面。我不知道会撞上什么火花，我真的不知道，但是我也不会给自己太大的压力，因为我要享受。但是幸好我公司那把炮给我录三日，所以我有三次机会，
所以我现在我知道我有三次机会，三次都是 one take 的机会，所以有可能三日都唱同样的 feel 出来，有可能三日都不同，所以我现在有很多选择，我也都因为有三日的机会，所以我压力不会有那么大，我也都不会想着说唱得不好回去录音室再补过，如果回去录音室再补过呢，我就不会录三日，我就会录一日，因为一日就可以由头到尾补过晒噶啦，三日就因为我不想补，我想留低呢三日的过程入边嘅任何嘅声音，包括杂音。我的目的就是要自然，但系呢个自然咧唔系粗糙啊，唔系嗰样嘢，而系我觉得应该发生嘅声音，应该会发生嘅事件，我想留低喺呢个记录入边，用最好嘅录音方式嚟去搞掂佢。